怎么了，老婆？做噩梦了？是不是又梦到出车祸了？我梦到我开车打瞌睡，然后……好了好了，都是假的，老公在呢，赶紧睡吧。烦死了，昨天晚上又做了一晚上噩梦。老婆，我跟你讲啊，开咱们家这个车完全不用担心。啊？为什么呀？来，上车，我告诉你。老婆，你打个哈欠。啊？你打吗？系统检测到您已经疲劳驾驶了，是否需要小助理帮您打开空调，播放音乐，提一下神呢？我刚刚自己打哈欠，他居然自己主动提示我了。ENS One 啊，有 DMC 驾驶员状态感知系统，你开那个摄像头，它能实时监测你的状态，打哈欠、长时间疲劳驾驶，它都能提醒你。那我就放心了，以后再也不用做像昨晚那样的噩梦了。你的担心啊，都是多余的。